We're gonna go on one of these? They're so weird. What do you think? Good. Yo, what's up, Payday? 我是刘费 Pierre。What's up, Mayfei? 我是 Megan。我们现在在日本东京，看到吗？看到吗？看到吗？今天呢是社群日，有很多很多妙蛙种子，而且有色维的。然后妙蛙花可以学到疯狂植物。那希望今天可以刷到色维的妙蛙种子。另外希望可以孵出很多很多色维的 baby。如果大家跟我一样这么期待的话，建议喜欢记得订阅，最后还要追新影片。Pokemon Go。好。那当然我们先跳进来看我们的 Pokemon， 前六名有一点点改变，因为我有强化盖欧卡，那负担的部分现在正在孵出一个两公里，另外有三个两公里，然后五个十公里，这些所有现在都要开始孵出来，因为有两倍的星辰，另外还有色维的 baby。 看看附近后面超级超级多樱花，现在没有什么妙蛙种子，但是先刷我们今天第一个 Pokestop， 记得要放幸运蛋。那我现在训练师是等级 level 36， 伙伴还是 Feebas， 现在已经差不多1点钟，所以我们只剩下2个小时来社群日，希望今天还是可以抓到一只妙蛙种子是色维的。如果大家是有看我的 FB 的话呢，就知道我说在社群日最前面先找你比较高的 IV 跟高的 CP 的妙蛙种子，进化它到妙蛙花，这样的话至少到最后面的半个小时你没有那个疯狂植物。所以现在我最好的妙蛙种子是这个，立刻进化它到妙蛙花。 What do you think about the Bulbasaur? I don't really care about Bulbasaur, I guess. Yeah, 我觉得 I mean, it was my first Pokemon though. I have so many. I don't know, it'll be cool to get shiny, but I don't think it'll be as exciting as Yeah, 我觉得迷你龙真的是目前最好的社群日，妙蛙种子觉得还好，这个非常棒。你看呀，疯狂植物 CP 没有那么高，但是还是可以抓很多很多妙蛙种子。 OK, let's go, 走走走。有一个惊喜 Megan 不知道。好，等一下，刚刚没有走很远，现在就已经看到我们今天第一个妙蛙种子，不是收尾的。好，那我应该每一个都会封一果，然后 Ultra Ball。大家当然看完这个是已经有体验今天的社群日，但是妙蛙种子是跟皮卡丘一样比较难抓，其实迷你龙比他们两个更好抓。好，连续4天 ，IV 不好，立刻换糖果。That's it. 啊 ，Megan 的第三只妙蛙种子就已经有收尾了。It's so hard to catch. Yep.Got it. Yeah, you got it. Let's check it out. 好快 ，Megan， 好快，不公平。没关系，我们配对，慢慢来。Good job, Megan. 其实这样的话 ，Megan 的社群日就已经结束了。Cause you got a shiny already. Yeah, I'm gonna go sit in the shade. 好，那现在换我。Eat some ramen. 现在换我。Curry. 我要色尾的。Eat some sushi. 稍微跟大家讲一下，我现在在日本，但是这些日本的 vlog 还没有跟大家分享。那刚刚也是有结束冰岛的 vlog， 所以大家还没看的话呢，这有播放清单。日本的 vlog 可能在下礼拜或下下礼拜会跟大家分享，但是现在先提早跟大家分享这个社群日。现在是樱花季节，所以很多樱花是真正的日本的樱花。OK， 你去找那个地方。等一下，大家，等一下。收回了。I got one. 我想要保守一点，用个金色莓果，然后当然 Ultra Ball。这个丢得很不好。Okay. Ready, Megan? 一个，两个，三个，我的。色维妙蛙种子，欢迎来到我的 Pokédex. Oh, nice. Oh yeah. IV 不好，但我觉得没关系，还是色维的。OK, 我们接下来这个地方呢，其实有一点点的迟到，所以我有一点点不好意思。Let's go. 超级多人，我们想去的地方超级多人。We're gonna go on one of these. They're so weird. What do you think? Good. 因为其实今天是社群日，我想说，哎，那如果是社群日，然后现在有孵蛋的活动，还不如我们做一下这个 rickshaw 体验一下，然后它也有一个小小的 tour， 然后顺便可以孵出我们的兽，希望有兽尾的 baby。刚刚已经抓到兽尾的妙蛙种子，所以已经非常成功。现在我们的任务就是要孵出很多兽尾的 baby， 没有的话也没关系，因为至少可以体验这个。What's up? I'm battling. Oh, nice.Just showing that I'm battling. You sound happy? Yeah, it's gonna be way more relaxing and I won't get sunburned. Oh, that's so cute. You like it? Yeah, I love it. Yeah, that's great. Thank you. One, two,
Cheers. You can please. Don't worry, I'm careful driver. Okay, okay. Okay. Cheers. Okay. Okay. Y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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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ne, two, three. Oh my God. No. Oh. Okay, so ready? Ready. Yep. Thank you. Arigato. Arigato. Hi. Thank you. Wow. 他很有力。你会说中文吗？会说，会说。谢谢。对，我请你去上海留学了一年。哦，哇，好厉害！难怪。But I think my English level is far better than that. Yeah, yeah. Chinese. It's okay. My English is better as well. 结果我们的司机大哥会说中文，好厉害哦！啊，你中文好厉害哦！我叫曾点现在请多关照哦。Oh my gosh, 大家又有一个设围的814，这个好高哦。哇哦。Welcome to Orange. 这个好。Don Quixote. Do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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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Don Quixote. Love that. Don Quixote. Love that. 是 Megan 最喜欢的店。It's my favorite. 她最喜欢的。And there are one people sitting down and talking.他说这里是一个戏剧院，然后很多讲戏剧的笑话在里面，但是坐下来讲笑话是吗？是啊，是听得懂。好厉害。有迪士尼乐园，然后大阪有那个 Universal Studios， 但是 Asakusa 这里有最老的游乐园，正在体验这个，我没有在玩，我直接用 Go Plus 来抓，待会看看抓到什么，孵到什么。I forgot my Go Plus. Megan， 所以他要一次玩，但是想说可以体验这个，因为这个孵蛋真的很超方便。那我们真的很幸运，因为他刚刚说樱花可能下个礼拜就没有了，所以我们超级超级幸运。然后其实宝可梦里面也有超级多樱花。And night. So okay, for example, I'm samurai or geisha. You're really good at dancing. You're really good at singing, but.I cannot see your face. It's so dark. I'm also geisha. Oh, thank you. 谢谢。但是现在我们没有电机啊，怎么办？哦，这是白色的。White, 这是 white. Okay, I touch pink. How is it? Oh, I can see your face. I can see your face. It's so good. Like this. Actually, now we have electricity. Yeah. So actually, they need not to paint white because we can see face. Yeah. But it's culture.Thank you. It's okay. Yeah, because it's Japanese culture. You don't do it in Japanese culture. Oh, okay, okay. Okay, okay. We are in Japan. But you were so nice. It was so good. Thank you so much. Okay. Just comment. Okay. I'm really happy. Okay. Thank you so much. Thank you. Enjoy your trip. Thank you. Okay. Thank you so much. 身体健康。哦，谢谢。步步高升。谢谢。Enjoy your trip. Bye. Thank you. Bye.
Yeah, fun. Yeah, it was a lot of fun. Thank you. 很好玩。OK， 但是我们先去旁边，我们去找附近的一个地方看看孵出什么东西。好，我们现在来到这个庙还是寺，但是现在给你们看看刚刚孵蛋的 Pichu， 不是兽尾的 Tail Execute 啊，就这样吗 ？Teddy Ursa。啊，孵得好烂，但是刚刚其实有抓到这个妙蛙种子是兽尾，然后在车上也有抓到另外一个兽尾，很高，这个 CP 很高，813兽尾，这个非常好。它的 IV 也没有说很好，但是至少它的 CP 是非常非常好。Rev 3 now， 现在有三个哦，对，然后这个有蛋，快点孵出这2公里，然后我们这里的10公里还剩下4公里，所以还剩下很多。但是现在剩下的时间还不到半个小时就没有活动，旁边可以看到这里很多道馆，但是主要是很多很多樱花，日本这里超多樱花，不只是宝可梦里面，连我们刚刚这个 tour 也是很多樱花 right？ 趁现在只剩下半个小时，我想要进化我这一只设为的妙蛙种子到妙蛙花，然后这个是设为的哦 ，OK， 至少设为的 IV 锁是比较可以看得出来，设为的妙蛙种子看不太出来，妙蛙花也看得出来，非常明显，因为它那个背有一个黄色的 ，CP 很高，然后你看特殊技能有 Frenzy Plant， 我忘记怎么讲。其实我刚刚没有抓很多，现在只剩下21个糖果，所以没有很多。我觉得现在就继续走，然后吃东西，然后给你们看那个樱花好漂亮，那樱花超级漂亮。刚刚那个人力车非常非常棒，我们是用客路来订这个，很推荐 Megan。Yes. How do you feel about the rickshaw tour today? It was really fun. Yeah. The guy was really good. I was not expecting it, and it was warm. Yeah. Because the blanket. 他走的比我想象的快，他蛮有力的那个人，很厉害。但是我们现在想要稍微看看这个地方，那边有樱花。超级多人，因为其实今天是礼拜天，玩笑天 ，I forgot 忘记了，今天这，所以今天很多，又是礼拜天玩笑天，又是社群日，又是有 vlog， 又是很多东西，然后那边 Tokyo Sky Tree。刚经过这个地方就看到这个东西 ，Megan 的是巧克力 ，OK。It's good, but it's not warm. 好，换我，我点的是 custard， 好吃，但是已经冷掉，但还是很棒。绿王，活动已经结束，我们待会去看看我们的宝可梦。好，我们这有2公里蛋，准备要孵出来是活动的2公里蛋，好多好多好多 Swablu， 哇，2400的星辰。下一个2公里啊 ，Togepi， 每个最喜欢的不是兽尾啊，我很想要兽尾的。OK， 希望这个是兽尾的，拜托拜托。他也不是兽尾，好、啊、没有了。好，我们刚刚2公里蛋算是蛮失败的，但是之前有一次2公里蛋孵的就是 Bagon， 所以这个非常非常的成功。IV 没有那么好，但是你看下面是在。东京孵出来的，那另外看我们孵蛋的部分，这里有另外这2公里，然后这5个10公里，剩下2公里。我们今天抓的有一个580 CP， 388 CP， 然后这个进化到妙蛙花2224 CP， 这个非常高，而且我都没有强化，那个 IV 没有那么好，但是至少它技能组非常好，而且是设为的，还是一样 level 36。那看看附近这里樱花呢，基本上。还是有，但现在已经4点钟，所以活动是完完全全是已经没有了。那今天是礼拜天玩笑天，有带你们去人力车，然后也有给 Megan 人力车的惊喜，也有抓到一些宝可梦。虽然是没有很多宝可梦，但是你们也知道，现在宝可梦尤其是这种如果是旅游的话，会比较有 vlog 的东西连在宝可梦里面，你们应该是喜欢吧。因为这个是社群日的影片，所以想要先提前分享给大家。我们真正的日本的 vlog， 所有那些都是下礼拜跟下下礼拜就开始跟大家分享。
所以大家可以期待。然后好像最近我不知道是不是 YouTube 有什么问题，但是很多你们跟我说你们没有收到我的通知，然后也一直跟我说哦，刘佩你好久没有上传影片，但其实我还是每个礼拜至少两次上传影片，而且现在都是礼拜一、三跟五上传影片，所以大家一定要记得按铃铛。然后如果 YouTube 有什么问题的话呢，那就记得一定要关注我的 IG 和 FB， 在那边每次有上传影片都会在那边通知你们。我觉得先去孵蛋的画面好了。好，十公里蛋准备要孵出来，我们第一个十公里就是超多超多迷你龙。下一个十公里六级啦。好，下一个应该都是活动的十公里，所以 yes， build them， yes， 这个非常好。然后93个糖果，而需要32个糖果就可以进化到 Metagross 下一个十公里。 yes， nice Trapinch， yes， you， 这个非常好。116个糖果差不多进化到我们的 Flygon， 这个应该是最后一个。What？ 哦，我以为他要 Perfect IV。 好， OK， 就这样，不要，先回去现场。哦，对，但是等一下我们回去现场之前先跟你们说，我刚刚孵出一个 Why Not， 耶、yeah， Why Not， 欢迎来到我 Pokedex。 另外现在这个有一个洛奇亚的团体战，超多人，这排都是，所以其实日本也是有很多很多人在玩宝可梦。 Yeah， Nice， Just nice。 没关系，慢慢来。 I quit。OK， 回去现场。How many times have I quit this game？ 好，你们回来。然后 Megan 想要问你们一个问题。Did you guys get any shiny babies？ Right？ Yeah， 以下留言， oh， okay。 因为我们都还没有孵出来，好难哦。但如果喜欢今天影片，记得按喜欢，并且分享，记得订阅，就还有最新影片。你最棒！记得按铃铛。Pokemon Stop！ 现在在日本，这里 Asakusa 后面有 Tokyo Sky Tree。人力，嗨 ，Thank you， 谢谢。收尾的 ，OK。